是经历过大风大浪的人。好了，啊，谢谢你们啊，谢谢你们。来，哇，你知道他们的叫声代表着什么？不太会放，代表了他们都很饿呀。来吧，啊。宝贝儿，介绍介绍，你来自哪里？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湖北黄石的，今年10岁20岁。黄石，对呀，不是黄穴的呀，黄石的啊，黄石离黄穴多远？就对面啊，黄石不是黄穴，这叫啥穴啊？武穴，武穴对，武穴很好。啊，武穴，离多远呢？大概40多公里吧，都是。真的呀，才40多公里啊！对。你是不是喜欢咱们这个武穴的啊帅哥啊？我是也不是说非得武穴的，只要是诚心相亲的，我就觉得就可以了。诚心交友，啊，对，交友。对，我的妈呀！你要如果我是相那个什么的话，上来仨，我让人一仨都香。哇，今天我哇，带一手那个什么，这叫什么？饮水壶了啊！来，29岁，来自黄冈，黄石，对。在哪工作？目前就业不能嘛，但是我想以后自己开店做老板啊，以后就是一个女老板啊，马上就可以当老板啊。行，来吧，把你的要求说一下。我想找一个成熟稳重、有责任心的，年龄的话可以上升到40。什么稳定？年龄40，年龄可以40以内的都能接受。40以内的都能接受，然后情绪稳定啊。成熟稳定，有责任心的。对。来，有上进心的。对。40岁，那如果人家是离异的，能接受吗？如果我觉得也不是说非得离不能接受，如果他能力能支持他的家庭，然后在我之外，谁的家庭？这是他的原生家庭啊。是原生家庭，我的意思说他的条件。在他之前的，我有点语无伦次了。反正就是说，我觉得他的能力能负担他离家庭之前的那一部分，然后再负我这部分，我觉得肯定是没问题。这意思就是他负责他原生那个家庭的那个支出。我看你们在那里扒了一晚上了。多少啊？我觉得不说非付出不得我的支出，我的意思说。只要我们能干嘛一块儿，那就行了啊。对啊。那明白了，40岁以下都可以啊。工作情绪工作稳定的，来有没有？来有啊。来上来，上来。来了，可以上啊，你看。来了，傻瓜，快点上。那个这个很适合你的，来这边有吗？下播了。你怎么有什么好做？你别老给人家抢了鬼啊！别老被人抢了，从广东跑到这儿来，就这个啊！我说你这意思，干娘要如果跟你找不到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得讹着我啊！来有吗？还有吗？好，行了，大龙在这里，好，你第一个上来了啊！我看你在这都准备着，在起跑线上准备着，一个砰就上来了，来，很自信了，来，应该往前站，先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上海的，目前在我那个我今年32岁，我是做建材生意的。然后32岁，孝感人啊，做建材生意。然后你呢？单身？单身。那你这一个月能收了多少啊？2万块左右。你说的那是2、3万。行，你先站一边吧。基本上您入围了，来，你上，一定要比这个，来，有点胖，漂亮，还有别结婚，过和尚的日子得了，来，哪里的？
隔壁县的。河西县，黄石，隔壁是哪儿？我都不知道呀，宝贝儿。蕲春县。蕲春的啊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啊。年龄33，什么工作？销售，对，销售啥还问不问？要问你销售什么？影视方面投资销售，影视传媒啊。你这个形象让他给你拍个大片还是怎么意思？这上的啊。对，关键是收入哎。收入1到2万。也不少。哇，这个牙得吃1大2万。他再一说3、4万，对，那个啊，那个33都是单的，没有一个婚事。对，未婚啊，在武汉工作，在武汉工作，未婚33，做影视行业，1个月1到2大个月，他收入1001块，也是1到2万大个月。行了，你这说不叫不乐意。好，可以啊，先站旁边啊。好，来，你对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不是，宝贝儿好，来，自信点，现场。来自武汉的。哦，您是武汉的，没事吧？祖籍是溪水的。溪水，我在哪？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溪水的，年龄今年29岁啊，自己创的业，创什么业？自己卖数据线。什么？数据线，手机用的数据线。数据线啊，就充电那个是那个啊？对，是这个，反正就是卖线的啊。你看，你家是哪里呀？溪水的啊。溪水，长流卖线啊，溪水长流，自己开的公司啊，自己创的啊，今年开公司2年了，开了4年，2年了啊，3年，2年了。那你这公司经营怎么样啊？还行吧，一个月有6万块钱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3万就了，块钱。在武汉有房有车的，有房有车，就看妹子，他妹子更爱上你啊，就看妹子，看到这个啊帅哥嘞啊，看得上。我是前进来交友的，并不是说，我希望大家上来了，不是说趁着我干娘的这个热度来的啊，不是。都是来诚心的，宝贝儿，我也是真心真的想为你们服务的。是上来是为我而来的，都是为你而来的。为你而来，我一说谁为他而来都上来了啊，搞明白。好，来宝贝儿，来，你看这个居然还有3万名现场，来，介绍一下。我来个花桥，你来个华侨，古县花桥啊，花桥啊，花桥是个镇是吧？对。年龄33岁，好像是30岁。我来个花桥，年龄33岁。3年不来，可能有2万多，3年没来了。33岁，3年多来了，没啥抓的。这个3字三，说三，哎，对嘛，23岁，舌头有点肿了，说不听了啊！你现在做什么职业？司机。你看，司机啊，给谁开的？是你自己的啊？顺风车司机啊？什么车司机？顺风车。顺风车。顺风车是您，可以。那边工作的收入怎么样呢？来1个月1万块钱左右。1万块钱左右，开顺风车的我看还挺辛苦的啊，还行吧。1万块钱起来跑10个小时以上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以前了解过，了解过啊。那跑10个小时还能挣1万块钱？确实也辛苦啊，宝贝儿啊，太辛苦了。那你觉着要不要留下来啊？我觉得他挺上进的，还可以啊，行啊。姐姐多好，妹妹多好，来者不拒啊。刚才他上来了，但是呢，他说看有没有这款适不适合你？适合。
你确定吗？再近一点。我喜欢小鸟依人型，大概1.6左右。你看，照着你的小鸟依人，说出你的申诉。他指定不喜欢干娘这块头。干娘这块头往那一站，那就不是我的对手。来，38岁，身边有一个一人一女。俩呀，然后你忘记做什么工作了？我是房产中介。房产中介，大概收入呢年收入20多。20多，那也差不多，他也能负担他原生的家庭的那个支出，就他孩子肯定也要抚养费啊，对吧？香港有单元，在北威什么？在北威学校那里有单元，然后在菲律宾有一间商铺，有一间便利房。有一间商铺，那个房我不知道是啥房啊，反正是，我觉得如果精力有限吧，他反正我有点多，确实我精力有限，再这样用过。你孩子都跟着你了？小孩子母亲带。那都跟着你的，不管母亲带父亲带，都是跟着你的，俩孩子都跟着你啊。你觉得你用那么大的精力带着俩孩子啊？你将来如果人家要跟你在一起了，那不还得生一个吗？对吧？对呀。他可能有点觉得那什么不太合适啊。那谢谢他吧，好吧？谢谢，好，谢谢，真的谢谢大家。有缘无分，我是刚才把你叫上来了啊，我给他叫上来，我觉得他年龄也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咱这个平台不是凭任何人啊，只要你是单身。你看看，他喜欢你跟他走吧。任何人只要是单身的啊，不管你像他这种条件，只要需要干娘帮忙，你都可以走上来啊，行吧，乖啊，谢谢干娘，真的是有份无缘，没办法啊，谢谢啊，一会儿有合适的我再叫你好不好啊？只要叫你，你都上啊。管他现在怎么样，你最起码你的直播间多给他曝曝光啊，正能量的直播间多给这些像这些离异的而且带着孩子负重前行，而为了工作压力大的人，又圈子小的人，多给他们平台多给他们曝光，让他们早日找到他们的另一半，有一个好的归宿，好不好？好谢谢你们谢谢行行，你先下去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哇，你都站着对着他姓水，好，再近点，再近点，站近点，这样比较尊重一点嘛来，好，我也近点，来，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宜川，这是我学的下面一个镇。宜川镇，年龄85年。82年，今年都有39谢谢。39，他俩你10岁的39，40岁以下嘛，对不对对的，还有什么职业？也销售，也是销售。是。销什么事儿呢？跟大健康的，跟医药店打交道。大健康是吧？今年好了，你懂了吧？对。那他们这个销售也是业绩好了他就成功，业绩不好就乞丐。看今年比较差一点了，降到了20来个。20来个也不少了，你看差了20多个。那前2年好不容易，那不得翻倍啊，40-50个是吧？低调的。对，低调点低调的说行那个你看看呢，怎么样？我想问的是，你快39了，一直没有结婚吗？离异。来，就你一个人。那当然了，我有朋友有上海的朋友。我们今天也是对，准备小孩而且小孩都是我这边一直在抚养我是经历过大风大浪的人。虽然说我现在可能在有些硬件条件上呢，跟其他的男生可能有一定的差距，但是我觉得能够笑到最后的，一定是你的内在，一定是你的心里有没有过这一点。我相信我们说得出，
到现在都没看见你笑过。我觉得这个场合的话，还是要稳重一点好，因为毕竟是一个非常严谨的事情，严肃的事情。对，啊，因为我是抱着娱乐的心态来的，我是为了面向展示的这里人真实的一面、自主的一面。26，我不是来做秀的，对，我是来实打实走证明过程。然后我要实践我的自己，没说到这10个年纪，没有欺骗，没有二心，双向奔赴，同甘共苦。如果说没有遇到这样的人，我相信这一辈子也会听你的事，他不算，可能就是字句诗啊，没有欺骗。没有二心，没有二心，双向奔赴，双向奔赴，同甘共苦。4字诗，挺好的，还会作诗。大家也作诗啊？做哪诗啊？其实我觉得对于一个男人而言，爱情是需要的，但不是必需品。但是男人一定要有自己的事业，有自己的担当。对，说的非常好。直到你说，我都不敢说，我一说都会骂我的，我又说教他们。对，这个你可以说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现在网络这么发达，手机这么发达，而且你们的知识面越宽，跟那个世界都接轨了，所以说他对爱情的认证一样。我就觉得有的孩子他的父母亲，他的婚姻不好。天天打，所以说他就说了，我要一个情绪稳定的，因为他们父母亲经常打架吵架呀，给他们的有很多不安定的因素。还有的夫妻，那说句不好听话，或者你爸爸或者妈妈有的花心大萝卜啊，他们也觉得，哎呀，爱情这么回事儿，告诉的没有一个忠心的。我不说任何人啊，你们的要求，我只能是满足，看看现场有没有。有的话，你们是双向奔赴啊，互相欣赏是 OK 的啊，是吧？行，他说的很好，好销售的，而且很有个性啊，是一个我怎么说呢哈，有点儿是一个经历过大病看过的人，对，要有自己的主见吧。行，你愿不愿意跟他再交往下去，或者是我觉得吧，他从来都没有认真看我一眼啊，因为看你眼，有看，然后就斜着眼看。加卡布。你看，但我觉得长相不重要。他好严肃，有点像有经历的男人。麻将点击，他有点愤青。那你看以后的，对，这个也可以看到。我怎么样啊？愤青啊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还是认真一点啊，认真一点。到现在你都没看人家瞪人家，就认真一点。其实他内心已经藏不住他的火热的心了，你看没有啊？他笑了。如果说别人打我上来啊，对，他是认真的。你现在愿不愿意跟他再继续交往下去？我愿意，他眼里没有你。但是他眼里没你，没关系，还是没有遇到懂我的一个人。这个没有关系的。一会儿再上好不好？行啊，这也算是有份无缘啊。那您那个那哪下去啊？好的，来。等半天了吧？你好，你好，来自学名川真的，名川真的，你认识名知道名川吗？名川啊，名川最早是你们这个梅川市。广西县，广西县啊，广西县那个最早是在梅川啊，多大了？33啊，什么职业啊？做那个工程的镇江四行指里面的。你听明白美国写的几个什么？镇江四行指做工程的，贴的。啊，这外面贴的那纸嘛。做工程马路。还有马路隧道那些工程，做工程的嘛，国企的嘛，啊，国企单位的啊，国企单位的，那国企单位收入还是可以的吗？还行，稳定吧？稳定，有这个数没有？12000，哎，今天更少了，12000，今年33岁，啊，33，91年的，91年了，怎么样？很老实的男孩了，你也愿意交往？可以的，可以，只要你先挣一点，阿凡，
咱们就这么简单的介绍，因为时间有限，来吧，姗姗来迟，来。好，大家晚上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来自湖北黄冈市唐庄县的，黄冈县的，唐庄县，南登县，对，我是去年这头一看到说刚才我来给我学，我就从特意从湖南赶来的，从哪儿？湖南从湖南。啊，哦，从湖南赶过来，赶到家乡，想在家乡啊，报个美人归。对，好的啊，你在湖南做什么工作？我是做工地的，工地。我低头是谦卑，我就是想跟你站在一起，我在低，咱俩都这么说呀。最高就直起来啊！对，我也是紧张的，我也是紧张，你的紧张，我第一次来大娘就是昂首挺胸，别紧张。你紧张啥？大家也是人有机会。哎呀，好，33在湖南干什么工作？我是一名汉武帝，汉武帝，汉武帝，电焊，跟电焊的，这汉族的意思。电焊，干电焊的，焊工，先哎呀，你看看，太给了，我的妈呀，汉武内地。哦，网上管这个电焊叫汉武帝。哦，明白，谢谢你又教了干娘这个词儿了啊，谢谢啊，就做电焊的，那个一个月收入1万多块钱啊，体力活啊，对，眼睛好使吗？好使。那你看着一眼，我是跟大家我这你那个汉武帝的灯才亮的呀，必须得戴上眼镜才能看得清啊，怪不得他说他看我就这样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专门从武汉。现在他是我们湖北人，他到了湖南去打工，在那学的手艺啊，电焊工，一个月收入也1万多块钱啊。到现在也没找到那另一半，着急啊，工作也着急，是不是？来这个干家的舞台上，把自己推荐给大家。有喜欢的啊，都可以啊，去那个交友的那个叫什么啊，交友墙上写一写，来，愿不愿意交往一下？汉武大帝，我这是娘娘，我今天结婚来了。欢迎孩子好，拜见，恭喜来吧，行，我是开玩笑的啊。来，宝贝们，你们往前站，你们往旁边看一看。现在有4个孩子，宝贝啊，是你5个，是你愿意啊给他们留下来，想进一步了解的。你现在做一下决定，是5个都交呢，反正是交朋友嘛，对吧？是5个都交往的，还是你交往其中的几个？我也当是什么呢？你们把自己的工作再报一下，这也是销售的吧？建材的啊，自己有是不是？自己做老板，1个月不说5、6，然后这个是顺风车的司机，1个月1万多啊。这个是做那个也是传媒销售，传媒销售啊，反正是1到2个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汉武大帝，汉武帝，汉武帝，然后1个月1万多块钱。这个是体制内的啊，是做工程的，体制内的，1个月也是得起1万2啊，不1万2，差不多就是这样的。你好的意思？我就选我们，你选谁？来 ，yes 还是 no？yes 还是 no？no 最后一个 yes 还是 no？yes 还是 no？yes 还是 no？yes 好，行了，宝贝们，你们别灰心啊！失败乃成功之母，只能说你跟他们没缘分。来吧，你俩把手机给我拿出来。
他们也是蛮认真的啊，他也是非常非常认真的啊。来，你们开始吧。来。